的声音吗？这是风声，这是溪流声。那植物的声音是什么样的呢？或许我们可以借用科技的手段去寻找植物们的声音。我用 MIDI 转化器连接手中这台 Alienware， 来获取不同植物所发出的声音。虽然我之前从未听到过这些植物的声音，但是如今感觉起来应该就是这样的旋律。我借助 X14R2 将这些声音编辑成了一段音乐。这些看似安静的植物，原来跟我们一样，也会讲悄悄话。这些植物演奏的交响曲真的太好听了。